克风的收音效果。好，我目前使用的麦克风是那个，我买的一个便宜的1拖2的一个外接式的随身型麦克风啊。目前的麦克风来源是这个。那我现在是站在电脑前，那再来我要夹着这个麦克风走到教室的中间，跟教室的课间巡视哈。那我就边上课边走边讲话。目前的收音效果就是这样哈，就是你们现在听到收音效果，就是我在教室里面走来走去讲话的声音。好，那这个是外接式的这一个麦克风啊，就是这个无线麦克风，随身型的这个无线麦克风哦。好，那再来，我把麦克风切换成电脑上外接的 Webcam 的麦克风哈。好，接下来这个麦克风是Webcam 上内建的麦克风，就是我外接的一个 Webcam，它里面有麦克风的这个麦克风收音效果。那因为它位置就是固定在电脑旁边，所以这时候呢，我走到教室里面讲话，我如果转身啊讲话啊，目前你们听到效果就是直接透过那一支麦克风在电脑旁边收音的效果。好，我现在在教室里面走来走去，好，我现在在教室里面走来走去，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得很清楚啊？可以试试看哦。等一下我们来看影片的时候再来听听看效果怎么样。好，那这是简单的比较一下，如果是用外接式的随身型麦克风跟这个外接 Webcam 上的麦克风的差别。好，那来看看效果怎么样？好，来看效果怎么样？